都说人活一口气，可不少上了年纪的朋友，这口气却越来越难喘顺当了。走2步路就气喘吁吁，半夜总被咳嗽憋醒，喉咙里的痰像拉锯一样呼噜呼噜响。一到换季，鼻子也跟着凑热闹，喷嚏打个不停，鼻涕流起来没完没了。更别提肺部发炎了，折腾的整个人没精打采，连最喜欢的广场舞都跳不动了。今天就和大家分享我的亲身经历和养生秘诀，靠着每天早上这一口，硬是把这些难缠的毛病都喝没了，连肺部发炎都改善了不少。我叫陈志明，在医院呼吸科干了大半辈子，看过的肺病患者数都数不清。谁能想到60岁那年，自己却被间质性肺炎缠上了。那段日子可太难熬了，咳得厉害的时候，痰里还带着血丝，晚上根本睡不好觉，心里直犯嘀咕：我研究了一辈子肺病，怎么自己还栽在这儿上头了？往后的日子可咋过？可我偏不信邪，退休后一头扎进了肺部养生的研究里，每天翻医书查资料，还把家里的厨房变成了实验室，尝试各种食材搭配。经过无数次失败，终于自创了一款晨间润肺饮。就这么坚持喝了20多年，奇迹真的发生了。现在85岁的我，爬3层楼都不带喘的，去医院做胸部 CT， 连医生都惊讶地说：您这肺部炎症区域缩小得太明显了。周围的老伙计们听说后，都像发现新大陆似的，天天追着我问秘方。我是个实在人，一点不藏着掖着，大方公开了配方：雪梨1/4个鲜百合10克，银耳5克，枸杞10粒，再加上1勺温蜂蜜，打成细腻的姜汁，每天早上空腹喝。就这么简单的一杯东西，为啥能有这么神奇的功效？咱掰开了揉碎了好好唠唠。先说说这雪梨在养肺界那可是响当当的明星食材，堪称天然的化痰小能手。您想啊，咳嗽的时候痰黏糊糊的，卡在嗓子里咳不出来，多难受。雪梨里的配糖体和鞣酸就像给支气管做按摩的专业技师，能让紧绷痉挛的支气管放松下来，还能把痰液变得稀一点，这样咳痰就轻松多了。而且雪梨的维生素 C 含量可不低，每100克就有30毫克。这些维生素 C 就像建筑工人专门加固肺泡周围的毛细血管，就像给容易破损的小血管穿上了一层防护衣，减少咳血的风险。不过挑雪梨也有讲究，黄绿色的雪花梨比普通鸭梨多酚含量高 2.3 倍，用它来做润肺饮，效果更好。就像买衣服选对了款式，穿起来才更舒服。鲜百合也不简单，它可是药食同源的炎症灭火器。很多上了年纪的人，一到换季，过敏性鼻炎就犯了，鼻子痒、打喷嚏、流鼻涕，难受的不行。百合里的百合皂苷就像专门对付肺部过敏反应的小警察，能把过敏性鼻炎发作的次数压下去。还有秋水仙碱，就像哪里有火情，就冲向哪里的消防员，一旦肺部有炎症水肿，他立马冲过去帮忙减轻炎症。不过新鲜百合不好保存，放冰箱冷藏别超过3天。要是用干百合，记得提前用温水泡发1小时，泡软了再用，不然嚼起来硬邦邦的，不好消化。
银耳也是个宝藏食材，它含有的银耳多糖能在呼吸道黏膜表面形成一层保护膜，就像给呼吸道穿上了隐形盔甲，挡住粉尘、细菌这些坏家伙。打个比方，呼吸道就像家里的客厅，要是不打扫，灰尘、脏东西就会越积越多。而银耳多糖就像勤快的保洁员，能让呼吸道保持干净。有实验数据显示，连续吃28天银耳，支气管黏膜上的纤毛摆动速度能提高37%，打扫呼吸道的效率更高了。不过泡银耳的时候得注意，时间别超过2小时，不然容易产生有毒的米酵菌酸，用冷水快速泡发最保险。要是不小心泡久了，宁愿重新泡，也别冒险吃，身体安全最重要。剩下的枸杞和蜂蜜搭配起来也是黄金组合。洋槐蜜里的乙酰胆碱能让紧绷的支气管平滑肌放松下来，就像给紧张的肌肉做了个按摩。气喘发作的时候，它能帮大忙，让呼吸顺畅不少。枸杞里的枸杞多糖就像给肺泡巨噬细胞加油打气的啦啦队，让它们吞噬病菌的能力提升60%。要是有糖尿病的朋友也别着急，不能放蜂蜜，换成5克甜菊糖，一样能调出甜甜的味道，喝起来也安心。不过光靠这一杯润肺饮还不够，养肺得从多方面下功夫。我总结出了一套3维立体方案，在饮食上得构建一个润肺食材矩阵。中医讲究白色入肺，这话可不是随便说说的。山药、莲子这些白色食材做成山药莲子粥，又香又糯，里头的粘液蛋白就像给消化道黏膜涂了一层保护漆，能把消化道保护得好好的。蓝莓、紫葡萄这些富含花青素的水果，带皮打成汁，花青素就像小卫士，专门清除肺部的自由基。这些自由基就像捣乱的小混混，会伤害肺部细胞，有了花青素这个小卫士，就能把它们收拾得服服帖帖。还有蛋白质也不能少，深海鱼、豆腐清蒸或者炖煮着吃，按照每公斤体重 1.2 克的量来吃，给身体补充足够的营养。就像给汽车加油，油加够了才能跑得又快又稳。运动方面，推荐2个简单又有效的方法，一个是缩唇呼吸法，用鼻子吸气4秒，嘴巴撅起来像吹口哨一样呼气6秒，每天做3组，每组10次。刚开始做的时候可能不习惯，觉得呼吸有点费劲，别着急，慢慢来。坚持下来，呼气的效率能提高30%。另一个是太极云手势，配合着吸呼闭气的节奏，慢悠悠地做。有些朋友可能觉得太极太复杂，学不会。其实没关系，就把它当成在空气里画圈圈，动作不用太标准，关键是要配合呼吸。北京中医药大学研究发现，坚持6个月，肺活量能增加15%呢。环境也很重要，家里的湿度保持在50%至60%，痰液就不会太粘稠，呼吸更顺畅。您可以买个湿度计放在家里，随时看看湿度够不够。要是太干了，就用加湿器加点湿气；太湿了，就开窗通通风。选空气净化器，注意看 CADR 值大于300立方米每小时的清除 PM2.5 的效果更好。再在家里摆上几盆常春藤、波士顿蕨。常春藤甲醛清除率能达到90%，波士顿蕨增湿效果特别好，给肺部打造一个舒适的小环境。
就像给肺部建了一个小花园，让它在里面舒舒服服的工作。除了这些，还有不少中医外治的小妙招，比如穴位按摩，有3个黄金穴位。肺腧穴在第3胸椎棘突下旁开 1.5 寸的位置，大概就是后背肩胛骨附近。用拇指按揉3分钟，能调节呼吸中枢。刚开始按的时候可能会有点酸，别害怕，这是正常的。天突穴在胸骨上窝中央，用中指轻轻按压，配合着吞咽动作，喉咙痒痛的感觉很快就能缓解。太渊穴在腕掌侧横纹桡侧，按揉这个穴位能改善肺通气功能。这3个穴位就像身体里的小开关，按对了就能让呼吸更顺畅。艾灸也很管用，用陈年艾条温和灸膏肓穴，每周2次，每次15分钟。广州中医药大学做过实验，坚持艾灸能让血清 IgA 抗体水平提升 28%， 呼吸道的免疫力更强了。不过艾灸的时候要注意安全，别烫着自己。还有药浴熏蒸方，用桑白皮15克、枇杷叶12克、薄荷9克，煮好后倒进浴盆，先熏口鼻10分钟，然后再把药液倒进洗澡水里，能缓解支气管痉挛，改善通气功能。就像给呼吸道做了个蒸汽SPA，特别舒服。当然，生活中还有不少养肺的误区的避开。很多人一咳嗽就想着吃抗生素，觉得吃了药就能好得快。其实70%的老年咳嗽都不是细菌感染引起的，滥用抗生素反而容易产生耐药性。以后真生病了，再用抗生素可能就不管用了。冬天怕冷就一直关着窗户，这样可不行。室内二氧化碳浓度超过 0.1%， 会抑制呼吸中枢。每天都得找时间通通风，让新鲜空气进家里来。还有人想通过剧烈运动来排痰，结果跑着跑着就诱发支气管痉挛了。运动得讲究科学，像咱们上了年纪的就适合慢一点的运动。有些偏方说含雄黄能止咳，可千万别信，雄黄有毒，吃了可能会砷中毒。另外，口腔卫生也不能忽视，牙周炎的细菌顺着咽喉进入肺部，容易引发吸入性肺炎。所以每天早晚都要好好刷牙，饭后记得漱口。65岁以上的老年人每年一定要按时接种流感疫苗和肺炎球菌疫苗，能大大降低生病的风险。最后给大家分享一下我的每日肺部保养时刻表。早上5点半到6点，舌下含服3滴人参皂干叶，增强呼吸机的耐力。别小看这几滴液体，就像给呼吸机打了小马达，让呼吸更有力。6点到6点10分，喝上一杯温度40摄氏度左右的晨间润肺饮，既养胃又养肺。7点到7点半，打打太极云手，练练缩唇呼吸。中午11点吃100克蒸南瓜，南瓜里的贝塔胡萝卜素能保护肺泡上皮。下午3点泡一杯百合桔梗茶，缓解午后咽干。晚上7点晚餐搭配一道白木耳炒山药。晚上9点用生理盐水洗鼻，减少夜间鼻炎发作的可能。养肺是个长期的事儿，不能3天打鱼2天晒网。就像种花一样，得天天浇水施肥，花才能开得又大又漂亮。照着我的方法坚持下去，相信大家都能呼吸顺畅，身体倍棒。
要是在养肺过程中有啥问题，或者发现了其他好方法，也欢迎和身边的朋友多交流，咱们一起把肺养得健健康康的。